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什么？你爹，你看不出来那不王八吗？那这个带眼儿是什么呢？有吃吧？哎呀，怎么那么多话？盘点东北妹子的语言艺术。呀，你爸喝酒去了？咋的？一天时间管不了了是吧？三天不打上房揭瓦了是吧？哎呦我，哎呦我的妈！忍不了你。啥呀？我这貂绒大衣呀、啊！爸呀，听说你晚上不想回家吃饭了是吗 ？Yes, it is. 你别说英语了，你又有酒局了？啊！我特意帮着我也没喝酒啊，今天抽出八来我也去啊！一天就你那点酒量，还走跟人家频频举杯呢？哪来的勇气呢？你净扯呢，听谁说的？我这年纪轻轻的，我自己能揍两杯呢。是啊，我爸在酒桌文化这个领域上，那也是喝到了翘楚的地位，算是进入了那种舍我其谁的境界。你口头禅不这么说的吗？把酒一端，相谈甚欢，人生苦短，把酒倒满什么？去，别吃鱼不吐骨头啊！说话带刺儿，一天整阴阳我，以为我听不来呢？哎妈呀，今天智商还挺在线，出门带脑子了。一直我都没下线啊。让你再说的我再听不来我成傻子了吗？烦死了。哎爸呀，我真不理解，就那酒有啥喝头呢？你一个小孩也不懂，俗话说男人不喝酒交不到好朋友啊。有道理。拉倒吧，喝酒行，那也不能每次都喝多呀。我告诉你爸，只要感情好，不管喝多少，只要感情深，假的也当真的，只要感情有，什么都是酒。这家伙这小小年纪你活得还挺通透啊。爸，我还得告诉你，人生就这几顿酒，谁先喝完谁先走，听听多吓人。我的妈，我这行，你别唠了，你这句话给我吓着了啊。我今儿不喝了，行了啊，我今儿就喝矿泉水，行不行啊？我这一天呢，我跟你俩我真没招啊。哎，这就对了，多听闺女言，开心一整年。好，行啊，再见妈，拜拜。妈，咋样，厉害吧？还是你好使啊。你电话是不是响了？我爸。喂，爸呀，咋了？闺女啊，你这两天咋没给爸打电话呢？咋的？你钱多的没地儿花了？哎呀，不是，就是每天接你电话吧，虽说心嘚瑟一下，但是还是挺开心的，说明你时刻想着爸呢。你想多了，我就没钱的时候特殊的想。啊，那你的意思，没事的时候不想爸呗？我学习也学不过来，哪有功夫想你呀？再说了，我都多大了，不是幼儿园的时候天天找爸找妈的了。这一天。你说这一天不找我吧，我还感觉缺点啥似的呢。爸呀，你真是古代的那种兵器呀。啊，啥呀，剑呢？我可没说，这你自个儿说的。我这嘴的欠呢，这嘴呀。哎，不找你了，大伙留言都说我小嘴太厉害了，长大都不知道找对象啊。胡说，就我闺女的颜值随他爸还能找不着对象。妈呀，你对自个儿的绝世容颜这么自信咋的？那必须的呀，那想当年哥也是一个大帅哥啊。你是乡村爱情看多了吧？宋晓峰主打歌唱的还挺溜。你看那头发吧，都是成谢广坤了，加强都让那秃下来。那咋的？那我不也娶上媳妇了吗？哼，要不是我妈是那个呢，她不收了你，你现在还搁我那家借宿呢，我哪不知道咋烦你。不是，咱俩还能好好唠嗑不啊？啊，你自己说你嘴厉害啊，怕嫁不出去啊，咋不改改呢你呀？那还分跟谁？人设已经崩塌了，那就让他再塌得更猛烈一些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真是贱皮骨，我以后不给你打电话了，太烦人了。哎爸，最后问你个事儿。啥事儿啊？你是不是半夜一点出生的？啊，咋的了？那是丑时。哎呦我的妈！生气了，给我撅这儿了。啥意思？是昨天又喝了呗？那是。哎呀，心情不好。哎呦我的妈呀，心情不好得喝点，心情好也得喝点，你都啥样了小弟呀？啊，人生无常，死期不定的，你这是强行给你自己定闹钟的，你着急上阎王那嘎去当劳动力去啊？你咋都不关心我为啥心情不好啊？能为啥？能因为啥？我这痴情的老弟又爱了呗，肯定是。这回又谁呀？又是英英啊，晶晶啊，还是婷婷啊？哎我的妈呀，哪有那些人？你暗恋的女生都够成团的了，还没那些人呢。Every single time, can't believe that shit, man.
吗？你二逼呀、啊！大热天你点个热的咖啡，谁大热天喝热咖啡呀、啊？真帅呀、啊！老淫魔那主又整出来了，你不觉得我俩很般配吗？你臭不要脸，白 T 牛仔裤小白鞋，青春阳光有活力，我就喜欢这样。我要能嫁给他，我天天给他洗脚，只要他不搞过节，咋的都行。人家你需要微信去，你跟我俩搁这贴上就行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进来，认真去了，去。哎。干嘛这不要这个吗？这个我睡了一辈子，我也能给他洗脚。不随心所欲的，你在楼下垃圾桶里头捡到一束花，你要不？哎呀，这垃圾桶都收到花了，你还没收着？那是垃圾桶不挑。那所以啊，别太挑了，你都快三十了。那我要不是垃圾桶，啥垃圾都要。不是你咋的？你裤兜里撒盐，咸的蛋疼啊！你叫我干啥呀？买西瓜得挑的，买土豆还得挑的呢。我挑饭啥呀？老弟，你就信我的，你知道吧？恋爱太极端，单身保平安，一时单身一时爽，一直单身一直爽。那可身边人都结婚带娃了呀！妈亲的，儿孙自有儿孙福，没有儿孙你享福。可怜天下父母心，不当父母你嘎嘎省心。儿行千里母担忧，不当父母你无忧。你爸。妈呦，爸还没回来，难道几点了？没有呢，有事儿吧？估计他不会出去喝酒去了。不能啊！不行，妈，你不好意思，替你问。哎呀，有啥不好意思问的？不用。哎呀，你打电话干啥呀 ？Hello 呀，我的老父亲。干啥呀，我的小 baby？ 你今儿个晚上几点回来呀？我下班就回去，我不喝酒去呀。这家伙一胖子跟我玩抢答呢，我也没提喝酒是啥啊。你别信我啊，我现在忙了，早饭我都没吃上，我哪有功夫跟你贫呢？这人烦死了。那谁让你起来晚了呢？人家赖床是因为有钱，想起多晚起多晚。你赖床是因为没钱，能省一餐是一餐。别胡说、啊，我今天晚上不是因为我头天晚上睡晚了吗？对呀，你是熬爸是弟弟吗？熬夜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妈，你打电话干啥呀？你想气死我呀？喊啥呀？别人有诗和远方，你有那懒和嚣张。干别的不行，说话声可挺大，不知道因为带喇叭上班了。不是，你家有事没有啊？爸别生气，我刚才跟你闹玩儿呢。那个，你下班回来给我带点 KFC 呗，好久没吃了，馋了。不是，能吃的有营养的锅啊？什么锅配什么盖？汉堡、薯条，你最爱。哎呀，就这事儿啊，办不了。咋的呢？但凡能有钱解决的事儿，我都解决不了。再见吧，小 baby。哎，爸。让你逗吧，整生气了吧？唉，这小心眼儿啊，岁数大了还不禁闹了呢。我给他台阶下，他去坐电梯。我不逗他了，这是纯属于小猪钻灶坑。啥意思？碰一鼻子灰呗。啊！我爸起来了，来电话了，你赶紧接吧。闺女啊，你俩干啥去了？嗯，我爸领我上动物园来了呀。上动物园了，你咋没叫我呢？咋的，给我水泡了呢？喊你你不起来呀？咋的，醒酒了？昨晚喝的挺尽兴呗。哎呀妈呀，钢丝穿豆腐，别提了。咋的呢？你妈昨晚中午打电话呀，我都没喝好呗。烦死了！你还赖上我妈了？那我妈要是不找你，你准备喝多少啊？那白酒一斤半，啤酒随便灌呗。喂呀，先用盅再用杯，用完小碗对瓶吹。酒瓶不倒我不倒，酒瓶倒了我正好。你看我懂你不？哎，这小样酒桌文化比我怎么都明白了。那你看了，我是坐飞机看报纸，文化高呗。行了吧，就别气我了。哎爸，那我妈总给你打电话，你回来怎么没耍了呢？我的妈，那我得喝多少啊，我回来敢耍了呀？我不想混了，在咱家。爸，你先说真的，我教你一招，你拿个玻璃杯裤衩往地下一摔，看能不能镇住他。要镇住了完事儿，要镇不住呢，那就顺势裤衩往玻璃碴上一跪，也完事儿。行，这说馊主意。你看，那你要是胆小，那我可没招了。万丈高楼平地起，这事儿还得靠自己呀，老弟。哎呀，你妈的脾气多大，你也不是不知道，你别一天给我添乱啊。妈呀，女人脾气大咋的了？你见过不带刺的玫瑰吗？我的妈，咱俩别唠嗑了，我心更堵性了啊。
我可真是抱黄连敲门呢，我不到家了我都啊。哎呀，我妈也是为了你嘛，俗话说得好，老婆就是天，有酒也有烟，老婆就是地，事事都如意，老婆大人骂，越骂福越大，我的天，老婆是个宝，一生离不了。停停停，再见，拜拜，不唠，拜拜。哎，我还没完呢。着呢，你说话还这么损啊？托你的福，口才越来越好了。不是这两年你过得好吗？我要说我过得好的话，你不会问我借钱吧？你对我怎么没有什么好印象呢？你把好去掉，我对你就没什么印象。这两年感情路上顺不？顺呢，一路上都没啥人。没谈恋爱啊？不是，你要干啥呀？你做市场调研呢？我一直关注你抖音呢，你这还那性格啊，没变。不是你到底想说啥？我也一直单着呢。嘉哥，我俩吧。打住！打住！我其实一直没有忘记你，我还爱着你呢。爱来自心脏，不是口腔。这你提了个臭嘴，逮谁爱谁，真的是。自从住你心里，我发现了，那是个小区呀、啊，那不光住着我自己，还有老多邻居了。你说你这么丑，我都能掉入你的鱼塘。发现我不是一条鱼呀，我是虾呀，但我现在眼睛治好了，我现在像明镜似的，你不用拿我当250了，我不可能再重蹈覆辙了啊。你有没有事儿，你要没有事儿你走呗啊，祝你寿比昙花，以后就是我尽量绕行，行不行，尽量绕行啊。喝点啤酒就尿尿，看见老娘们就走不动道。你咋看出来的？当家那么老紧，四个人都能看出来。师傅不行你停一下，我有点不行了。宝儿你告诉我快速路他咋给你停？来，不行，还他妈高估你，快点的吧，谁瞅你呀、啊？摇上去，负个责任吧。我他妈负什么责任呢、啊？哎呀，咋的呀？我不行吗？不行。你他妈给我好好说话啊！小能长得还挺别致。姐，我昨天去酒吧看到一个女的主动给她男朋友挡酒，然后还依偎在她怀里。我当时就在想啊，这如果是我女朋友该多好啊。结果我走近一瞅，还真是我女朋友。啊！那你这不属于梦想成真的吗，老弟？你能不能安慰我两句啊？你看你说那话。上回老姑给你介绍那小姑娘多好，哎，你嫌弃人家胖，你看你找那玩意，我这不是说你，真的是那短裤穿的比你命都短，谁那好人穿奔驰裤衩子呀？你还让我安慰你，我这早晚的事儿呢，都是。那你说他是不是可能喝多了？我看错了。哦，对，老弟，你看你别难受呢，我就说了太瘦不好，太瘦吧不扛冻，你知道吧？他可能就冷了呗，上别人怀里取个暖啥的，毕竟他怀里36.5度呢。你可真会安慰人，真闹挺。干啥呢？打电话找我爸，要点马内。喂。爸呀，没钱了，给点呗。点儿是多少啊？10块8块不嫌少，100-200不嫌多。哎呀，你真高看你爹力了，我自己都一身包呢，我哪有心思给你挠痒痒？你看，我一提钱就给我点哭穷。我还用哭穷吗？我那是真穷啊。爸，你的戏可以像你的钱一样少吗？我演什么戏呀、啊、我是真没钱。爸，你别想那样，俗话说得好吗，你滴答滴答我以后花了花了你。打住打住，我也滴答不了你，你也不用花了我，我承受不起呀、啊、捣鼓半天就不给呗。那没有我干啥给呀？那咱也不能嫌人手难吧。行啊，我一会儿就把你那天喝多了耍酒疯的视频给我奶发过去，我看你是没听够我奶骂你。这孩子不讲究啊，你啥时候录视频呢？你都录啥了？你回家给我看看啊。给你看看、嗯、你都往我脑袋上拉屎了，我还得给你地址啊。哎呦我的妈。不是，妈你想要多少钱呢？我给你钱还不行吗？真的，我给你钱能不删了我啊？给你奶发啊，中不中啊？那得看你咋表现了呗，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，这话懂吧？哎呀，你可真熊猫点外卖呀，损到家了你呀！别甩词了，赶紧的吧。给你50啊，我就剩100了啊，见面费一万，够意思吧？早真痛快多好啊，成交。哎，说话顺数不？赶紧再视频啊！
No problem， 拜拜爹爹。你真录视频了？你别给你奶发。录啥呀？那都是唬他的。我要不炸了，他能痛快给我钱吗？他这钱要不给我，也留着喝酒去。再说了，我婶儿我爸那就是耗子腰疼。咋的呢？多大个事儿啊！